先 Jar Baby 拥有混血五官，高颜值让他备受瞩目，一举一动都经常成为网友们热烈讨论的话题。日前他在节目上透露了自己身份证上的英文名，瞬间引发热议，相关话题更登上微博热搜。Jar Baby 在电竞节目中表示，他虽然在上海出生，但是三岁就移居香港，并领取了香港身份证，因此他的英文名并非本名杨颖的中文拼音，而是粤语发音的 Yong Win。至于自己的艺名 Jar Baby， 他则透露是自己取的，原本要叫 Angel， 但他的朋友们都认为三个音节的名字较难念，于是在后面加上了 Baby， 既好念又有特色，让 Jar Baby 这个名字在英文圈通常是脱衣舞娘或是从事特种行业的女子经常使用的名字，因此让人听了不免有些尴尬。